目前最重要的工作当然就是交接这个部分啊。那交接这个部分呢，林院长提到他希望从3个点啊、3个面啊来看这个问题。一个就是包括人啊，第二个是包括预算，第3个就是包括业务的这个部分。所以今天呢，大概后续的所有的时间呢，都是围绕着在这3个主题：人事、预算还有这个业务的交接啊。那首先呢，关于这个人事的这个部分啊，那林院长特别提到啊，就是国营公营事业还有一些公股事业啊，可能有一些董事、监事、董事长、总经理这样的一个人士啊，甚至是独立董事这样的一个人士啊。那如果在这个交接的这段时间啊，需要刚好要更换的时候啊，是不是也要让他们知道一下这个目前的程序是什么？那也听一听他们的这个意见啊。那这一点呢，这个张院长啊，立刻就回答说，我们已经在做这件事情啊。那事实上，从这个行政部门这个部分，因为有适当的法律在规范啊，所以这个部分完全不是问题。那至于呢，部会底下的不管是国公营事业啊，或者其他的这些公股事业呢，事实上行政院也已经都行文过啊，请他们要特别注意这些事情。那杜副院长呢，也就特别提到，就是说下礼拜1的中午啊，本来就有召开一个这个交接的一个会议啊，是请行政院所有的部会都要参加。那杜副院长说，他会在这个会议的场合呢，再度的重申关于这些国公营的事业还有公股事业里面的董监事啊，或者独立董事啊，董事长、总经理这些人事案呢，要秉持这样的一个原则来处理。那当然，这个林院长会担心这些事呢，我们也知道，因为大部分的这个人事啊，可能是不会进到行政院这边啊。那在院这边如果进到的话，我们当然会特别注意。但是在部会能决定的那个部分，之前我们已经行文过公文了，请他们要特别注意这些。今天这个院长也就请杜副院长在下个星期1中午那个会议的时候，一定要再度的强调，希望部会在处理这一方面的这个人事的时候，它的原则跟标准要和院这边啊要一模一样啊。好，那讲到这个地方呢，张院长就有特别提到啊，就是大家很关心的关于这个 WHA 啊，我们的部长参与 WHA 会议的这个状况。那因为这个卫福部现在我们都知道要接任的呢是原来的政务次长林奏延林医师，他要接任这个卫福部的部长啊。那首先呢，张院长因为过去有一段时间在处理不管是这个疫情啊，还有这个其他的相关的事情的时候，跟这个未来的林部长啊有很多的互动哦，所以他对这个林部长啊的表现啊是非常的肯定啊，所以他也特别的这个恭喜啊。这个林院长啊，能找到这样一位他相信会是非常称职的这个卫福部的部长啊。那至于呢，我们这边现在处理的就是啊，这个林奏延未来的林部长啊，他的名单呢，外交部已经把他送到 WHO 的秘书处啊，已经送到秘书处。那外交部呢，也已经会请这个驻外那边呢，来加强的积极的来处理这个部分。那当然，我们希望呢，这个参加 WHA 的这个大会啊，我们的规格呢，至少要维持像过去那个样子。那这个部分已经在积极处理啊，在这边简单跟各位报告一下啊。好，这个是关于这个人事的这个部分啊。那第二个呢，就是关于预算的这个部分哦。预算这个部分呢，林院长也特别提到啊，基本上他会尊重现在的这个政府啊，在预算这方面啊，还有一些计划上面的这个编拟啊，还有预算的这个执行这个部分啊，因为他也知道这个政府的这个施政不能停啊，但是这个里面大概有2个方向啊，有2个方向，这个张院长和林院长都认为非常重要，也都同意的。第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年度的预算这个部分，年度这个预算部分呢，林院长希望呢，就是目前的这个团队呢，在执行年度预算的时候，可以保留适当的这个弹性。那等到520他们接任之后呢，在接续实施执行这些预算的时候呢，也可以有某种程度的这个弹性啊。那当然这样的目的呢，都是希望啊，这个政务啊不要停，那个接轨呢可以无缝啊。那这一点呢，不管是张院长或者林院长呢，大家都认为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都同意这样子的一个。那第二个呢，就是关于跨年度的计划这个部分。那林院长希望呢，就除非是急要的、紧急的，不然这种跨年度的这个计划这部分呢，
可不可以暂时就先停住，暂时先停住。那这个部分呢，当然这个张院长也知道这个是应该做的事情，所以这种跨年度的这个计划除非是这个紧急的不然这个行政院目前的这个行政院这边是不会去核定跨年度的这些计划。那什么叫紧急呢？今天我们就特别提到了这个两个就是跟土壤异化有关系的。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老旧建筑物的检查这个计划，那第二个呢就是关于土壤异化的解决方案这个也就是大家知道这个所谓的安家护园这个专案这里面包括这个两个计划那这两个计划呢，事实上都跟这个今年这个地震所引起的那林院长和张院长也都认为这个是一个非常紧急的事情。那在处理这个比较紧急的这个，因为它是一个跨年度的一个计划他们认为在这个当下是不能停的但是那个林院长也希望对于这个目前我们编列的这个情形，还有打算执行的这个状况有更多的这个了解那么张院长也立刻承诺说会请内政部去向这个未来的这个执政团队做非常详细的这个报告做非常详细的报告第三个就是关于业务的这个部分那我想业务这个部分也是大家特别关心的那第一个呢林院长就特别提到所谓的这个深度交接深度交接林院长认为深度交接重要的目的呢，当然就是希望新政府在转轨方面可以无缝，可以非常的平顺，非常的容易我想呢这个也是张院长当初希望深度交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目的那林院长认为说，如果这个目的是大家是同意的话那这个深度交接重要的一个目的是要满足新政府的这个需求，我想这也是大家都能同意的满足新政府的一个需求。所以张院长也就是说这个目前为止我们对于各项业务的这个交接除了大家已经知道的，我们已经交给这个民进党那边的一些各部会的一个简单版的这个简报的这些档案以外，事实上我们都已经准备了非常深度的各部会的相关的资料，还有我们正在推动的一些业务它的这个情形不管这个业务是做到什么地方那目前遭遇的困难还有这个推动的这个顺利的状况那甚至呢我们各部会呢已经都事先准备了把我们这些在实施的这些政策和这个未来的这个蔡总统当初竞选的这个政见里面有重叠的部分我们也都把它列出来。所以这个目的呢，无非就是希望就是说如果这个蔡总统将来在他的竞选的时候呢，已经有这样的政见，那政见的有一部分我们已经在做了，那这个部分呢，事实上就可以建议是不是就采用我们这个部分，那我们就过去的东西呢已经做的就不需要浪费掉那当然这是我们的建议那我们也有针对这个蔡总统他的这个政见的这个部分呢，也去做了一些的这个比对。那这一部分的资料呢，我们也会尽快的就交给这个林院长所带领的这个团队那当然这个部分如果未来的这个内阁的这个成员一一出现以后我们更希望这个未来的这个内阁成员可以和我们现在的这些部会做深度的这个对谈，那当然要谈些什么东西就像这个林院长也特别讲到的谈他们的需求谈他们的需求。所以呢目前的状况大概是我们会把我们这些比较深度的这些报告资料呢先送给他们，然后由他们来看这里面呢哪一些东西他们需要更多的资料或者更深入或者更多的这个了解，然后可以怎么样来讨论。那有一些东西呢可能目前的这个急迫的程度呢不是那么多的话呢，就暂时留在这个书面的这个资料，将来有机会再来去了解。那我们也都知道，事实上虽然说这一次的这个从总统选举到这个520时间比较长，但是对于了解整个行政院的这个政务它的时间永远都是不够的所以这个林院长也特别指出他也知道，所以他会有一个顺序在里面，他会有一些他认为比较重要的，我们先就这个部分来处理